你怎么做袂？明明是林子谦家己要来穿的，这么做好点来打，你真正是无讲道理呢。江家雄，你这么是咧讲啥话啦？像无讲道理啊，是像咧打啦。你家己有哪看个好无？你看陈东俊，看我把酒拢滴你啊！要等到蝴蝶，还感谢你呢，感谢你替陈东俊争取这个福利啊！陈东俊，你看啥？无啊，我哪有看啥？我今麦什么拢看袂着。奇怪呢，突然个感觉更小。今麦就走去遐野兔子，兔子不吃窝边草啊！哎，唔过偏偏啊，窝边草都是好吃又方便儿。好吃，我就好你姐姐操吧。你家己嘛是想要吃姜片这窝边草啊？你个好意思讲我啊？哎，我打你。我请假哦，今嘛娃娃啊！你什么鬼？娃娃你什么鬼呢？我哎呀，没敢进来。爸，哎，小狗。爸，你不讲武德，你别再插手了，你。袂变数哦，母干咧臭咪毛呢，敢免净化一下？你才臭啦！你的身瓜比水瓜还乌啦，嘴哦比马都更加臭啦。就算有我水洗身躯哦，嘛无好啦。啊对啦对啦，你上爱妈妈阿兄阿嫂上芳啦，尤其是咧准二嫂啊，哇，拄只穿到这尔嚣呢，唔知影人叫是讲伊是不是咧酒店上班？你妈在讲阿嫂？啊，本来就是啊。啊，穿甲安尼，唔就是要诱拐查甫人诶？他袂甲你讲啦，当初时候我嘛是咪安尼，才来行船诶。你讲安尼讲我阿嫂的歹话，我绝对不帮你说。我是好心甲你提醒啦，趁你二兄哦，甲林子健还袂结婚的时阵哦，叫伊赶紧闹跑，卡要以后如果林子健哦戴绿帽。你又袂讲啦，我阿兄一定会甲阿嫂约回来，以后因结婚一定会足幸福诶。刷刷去啦！甲你这个空闲哦，讲安尼济嘛是浪费我的嘴烂啦。啊，凡说恁两个兄弟啊，就是共同的命运啊，注定哦，拢会做乌龟。就是你这个歹人，把我的婚姻毁掉，你搁做你嚣掰！喂！我是恁无极集团的股东人啊，你敢是安尼对待恁股东人啊？哇，只要无顺利，伊就安尼起家动手啊！不怪啦，蝴蝶感恩咯，甲我这个尖头们做伙啦啊！刷刷去啦！今年哦，高中的纪念品你免给我啦，因为蝴蝶啊，都是我上好的纪念品。哈哈哈哈哦，谢谢你袂肯啦，你别我啦。陈东俊，谁人特别我拄到你的时候呢？你用拄好咧做歹代志啊？爸，啊林子健这个查某，我念杨花水性，你嘛真清楚啊，敢毋是咧？我是好心提起公嫂话，叫伊赶紧甲你强客户讲哦，离开林子倩啦，这那是做甚歹代志啦？你若真正这么有良知啊，我袂差点仔死落你的手里两遍啦。阿姑，你害我无代志，竟然连恁老母你都唔放意思啊！伊若真是有甚物三长两短，你暗时也敢困得去？我爸，你讲啥啦？我哪有对妈安怎？恁老母伫个鬼门关头前死一人啊！结果你无关心，而且你管别人的闲事。我咧讲，免当甲你妈妈做鬼啊，找你讨命啦！免得亲手把这个作收起来。爸，我真正听无你咧讲啥咧？妈到底是安怎样？即马关心袂我啦，煞惊！爸，不，爸讲袂我，啥物意思啊？刚讲妈真正出代志啊！爸，爸！爸，娘，爸，稍等你啦。
爸，啊，你嘛甲话讲清楚好无？阿妈到底发生什么代志啊？敢讲已经？陈将军，你先问妈发生车祸的代志啊。我开车载爸妈出去，结果我煞把车弄掉，弄掉位置，你妈发惊，所以妈详细解认掉，甚至我送你去交白房。交白房？啊，那恁妈是伤到安怎啊？爸，你拄仔讲已经袂赴啊，敢讲？爸，你应该袂放弃嘛，你一定会尽全力救伊的，对无？你即马是咧教我安怎做代志哦？我当然会救伊。颠倒是你，你妈妈咧大生死关头的时候，你咧创啊？你咧无用咱江道成的大腿。爸，你若是要教我考试，干嘛要等我了解妈的状况以后才过来考试啊？妈都已经度过危险期啊！哈，这对你来讲敢真重要？你平常时家放的唔管。我唔爱看你敲电话，电话问看伊食饱未，穿有烧无？大概即摆发生代志啊！你阿只咧假孝子，你假有啥看？我嘛无想到妈会向发生即款意外。我，你妈妈意外敢敢人车祸呢？有你即款的后生，对伊来讲嘛是一个意外。你望你的心肝想看卖，你是咪甲你妈妈的心肝规个伤到安尼脆糊糊呀？既然你选择要甲江道成两袂为干啊，即摆卖伫我面头前啊，假作外孝给你老母，你假无人会相信啊。爸，我知我甲你做对头，互你甲妈拢足切心的，你要拍我骂我拢无要紧，啊，不过甲伊呾拜托你，先甲妈的状况讲我听好无？万一妈若真正有啥物性命的危险，我着要冲入伊病房甲跪甲忏悔啦，我绝对乖乖听伊的话。伊叫我往东，我绝对唔敢往西。我绝对做一个乖囝，只要伊会当好起来啦。你真正是无见着棺材，唔知影目屎流的。你若真正这么苦袂着，恁老母赶紧往生心啦。我无，我比任何人更加要求嘛。只是我真正一口气我吞袂落，啊！不过即摆我已经知影我唔对啊。爸，我求你，卖阁折磨我好无？你紧甲我讲，妈是住伫倒一间病院，我要去看伊啦，我拜托你啦。啊，无我甲你跪啦，将军。妈人真平安无代志，已经出院啊。咁正是。哎，小雨啊，你心通挑工骗我哦，害我见袂着阮妈最后一面，害我后悔一世人哦。你就一定爱甲恁老母拍折衰，你才甘愿是嘛？就是讲咩，人仙姑阿姨福大命大，才不会让你这个歹人气死嘞。啊？连你妈安尼讲哦，哦，伊你的弟兄应该是无这个才调骗人的，好嘛，真正无代志啊。你，感谢天公伯啊，感谢你保庇我妈平安无代志，感谢感谢。人讲在生敬一道，看下死后拜地头。这个江道成啊，无甲阮害死，伊袂安尼准拄煞，绝对还阁有长步。你若真正要紧恁老母，你也赶紧回头，你唔通等到大阿咧后悔，袂赴我咧讲。所以真正是江道成派人开车甲恁弄的，啊，恁敢有证据啊？是要什么证据啦？江道成居然无甲人脉看在眼内，只要认为有人挡伊路，伊绝对不得亲手甲拄着。陈同志。你继续做伊的糟糕，甲伊斗相共，害甲个亲人，伊就要承担后果。啊，我这后果，敢是你要的？当然不是啊，也毋过有偌济证据，才来讲偌济话嘛。啊，我至少你嘛提出监视器的画面。啊，点名是。我看这个物件囝，早就已经认到江道成是伊再生爸母啊，爱对伫伊身躯边啊，才我都继续赚大煞钱。甲伊讲较济啊，拢要较早。哎呦，爸，我好啊。你等于甲你的主人讲，阮甲丽萍拢真论命，伊想要一爿讲好起来，滴水无可能啊！啊，搁有，阮有才调拍牌一遍，就有法度拍牌第二遍、第三遍。
看有啥物奥博做伊顶出来，无要紧，阮无咧惊，恁袂食清饭蛋。爹，所以真正是江道生派人开车甲弄的。唉，先莫管遐济啊，先来确定妈平安，无代志就讲啦。喂，妈，是我啦。哇，听到你的声，真正足好个呢。无啊，无啥物代志啊，只是想要甲你关心一下啦。无啦，我哪有啥物企图？啊，你唔当安尼哦，一开嘴就甲我骂嘛，啊？你即卖意思是讲，杨湘水委托江启扬做伊所有财产，啊，佮有股权的干部人咯。伊佫讲，一定爱带林子谦，即个合约才会当进行有效。是啦，江总裁啊，话来讲到这，杨湘水这个查某实在是有够干巧的啦。伊就讲吼，上相信的就是江启扬啊，既然吼会做这种决定，那也安尼做咧。这算什么好消息啊？你根本就跳过来遮，讲这假人呢？不，刚大总裁，江大先啦，你听我讲完啦，你别这么生气啦。哦，你看大先，听我讲完再生气好不？啊，我会跟讲啊。我就是因为听讲吼，你得到两种伊袂好的感情，我就马上走来给你报喜啦。我呀，希望讲替你冲一下喜的，看你病是不是会当永远就好呀。你要冲喜啊？冲你一个头啦！杨湘水做这决定根本就是爱委屈我的后生英团，叫英团去带迄个林子谦后来呀。我一定要替英团哦，找一个命格好查某，让因两个人会当哦，好好啊过因后半世人。啊，若是安尼吼，江大生啊，你着把握时间哦，因为你即马两种伊袂好的感情咧欣赏，啊，若死到才毋知影讲到底是喜事还是丧事，爱先办呢？你啊，点去啊？你讲啥？啊？全是讲废话啦！你废话了了吼，我的命哦，拢被你气到剩一半去啊！我你提物件，给我提出来！哦，对了对了，哎，来这哈，你当走了。江总裁，我搁最后一句话好不好？我看恁爸这么费心哦，替你后生算什么姻缘啊？因为伊甲林子谦已经去登记结婚啦，这么紧？你拄暂时讲，因团在杨湘水生日宴会顶面，在正人面头前挑过伊，把林子谦歹看，逼离开的，啊是安怎？因团这么紧，就甲林子谦安排了好势啊？所以讲嘛，有其父必有其子，伊就是正道理啊。伊是听着杨湘水哦，做出这款无边际的决定了后，伊就马上改变阵法，轻轻彩彩三两句话，就甲林子谦安顿好势，两个随即登记结婚啦，真正是各紧各雄各准。这下吼，杨湘水财产盖好人为弟，伊就稳当当提到手啊。知啦知啦，规定面上是江启扬甲林子谦结婚的，唔是阮后生姻团啦。我且去点点当作过渡一个就准头线，只要因团会当摕到无极集团的所有权利，到时阵哦，迄林子谦、够杨湘水、迄口罩，就拢爱好好出去啊。嗯，